剑极客 Nature N00 号轴原名弱轴，一颗2.6人民币折台币11.37，白色防尘壁 L3 材质轴心，算是一种改性的碰材质吧。白色半透明的 UP 上盖，插件灯位，四角卡扣固定的五角白色半透明尼龙底壳，触发 1.8 毫米45克，总行程 3.8 毫米50克。整体压力比灰木 V4 高，跟浅草轴比会稍微轻一点，偏干爽的顺滑手感。靠近听有些摩擦声，没有弹片音跟弹簧音。灰木 V4 弱轴，及白 V3 弱轴。Q 弹顺滑毫不刹车的手感，触底回馈感相比极白跟灰木稍微柔和一点，声音集中，回弹声音比较散，离我心目中的完美就差回弹声音这么一点点。优秀的手感取向轴体，22毫米弹簧，可以看到上下有白色的润滑油脂，导轨没有润滑痕迹，轴心跟小角会有粘稠的透明润滑，轴心加长触底部分略微凸起，是圆球形的触底。